人超级多，久等了久等了，我等了三个小时。干杯！是给一年的茶颜悦色。很甜的天宝兄弟，你觉得好吃吗？好吃，对，还挺好吃的，怪不得排队要排这么久。我们朋友们是昨天就来到了，所以他今天就提前来排队。今天我们来长沙，哦，圣诞啦！长沙加五一广场加圣诞等于巨多人。好可爱的小腰包哦，应该是小腰包吧。漂亮的杯子们，这泡茶也很好看的，这种发热杯垫啊，我办公室就有，就好实用哦，挺好挺好。女生逛街，男生就这样子。草莓冰糖葫芦，好好吃啊，酸酸甜甜的。一下它的新品叫做风西绿桂，但是是没有奶油的，就是很清新的桂花那种香味。如果你吃饭吃饱了很腻的话，可以来一杯双倍奶油的快乐。加油人，人鱼，八个人鱼哦，就是这样子的，鱿鱼走散。早上好，现在已经是早上的8:30了。今天我们的安排呢是比较高效又健康的。首先等一下呢，我们会去嗦粉，然后我们就去岳麓山。其实去年呢我们已经去过岳麓山了，可是去年因为下雨的缘故，它那个滑道啊索道都不开。当然话我小黄之前说过了，都是恐高的人，所以我们就不会坐索道，我们只会坐滑道。然后就可以回来五一广场附近吃午饭了，接着就午睡一会，下午再出去，这样子的话精力也会比较好一点。这个是瘦肉条。对对，我们瘦肉条是这种的，不是。我们一行八个人分成两波了，因为我和小黄不坐索道，然后我们的两个朋友呢，他们昨天已经来过一次了，所以住过一次了，所以他们也不坐索道，只坐滑道。然后另外四位朋友呢，就是坐的，所以他们就去了东门，我们就来了南门。好久没有跟你漫步在校园里面了。对啊，你毕业之后就没有了。岳麓山南门一上来，然后右转呢，一直走大概走个几分钟吧，就可以开始坐大巴了。如果这个再往右边再走一点就是爱晚亭，可是因为现在天气已经没有什么枫叶之类的了，直接上大巴。今天天气挺好的，一点都不冷，然后又有点阳光。这宣传单为什么这么丑？这票据也太丑了吧，5毛钱特效。高山滑道，
好了，那就进去啊，每一个人找个凳子坐下来，对，往后面拉起来，坐下来以后屁股都往前面坐点，好吧，你稍微往前面坐一点，往哪一边拐弯就身体向哪边倾斜啊，好，走，走了，往左慢一点啊，哎，走啊，走，往前推一点，推往前推，哎呀，好玩，太好玩了，那个滑道，但是我觉得它有点矛盾呐、啊，就你身体得往后靠呀，那个杆子往前推才能快嘛，往下溜嘛，但是你身体往后靠的时候，那杆子不够闯我，就腰会好酸。有点辣，好好吃，辣吧？那就继续点啊。长沙特色各种电动车，我们现在就要一人一台，要骑回酒店午睡。出行了 ，Go！ 回到酒店了，稍微休息一会，然后晚点再出去玩吧。淘宝新买的这个马甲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很有那种学生气息。这是新款，叫做三季虫，我觉得跟那个优雅拿铁很像啊，有什么区别？现在我们要去吃晚饭了。确实我们去年有来过吃的墨子烤肉，大头贴，以前小时候那种回忆，太复古了，太复古了，看到没有，九零后的朋友们，你们的青春呐、啊！嗨，小黄。酒店呢，然后现在卸妆洗澡。我很喜欢长沙的城市，第一个呢就是饮料好喝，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很好吃的。城市的话其实我是不太吃辣的，但是每次到长沙就觉得好好吃啊，我都觉得不太辣。好，这样子，拜拜，晚安。好好吃啊，我觉得每次吃香菜觉得很开胃，不知道怎么为什么来到长沙感觉特别能吃辣，在深圳都不怎么能吃辣的。